男人把生病的女儿摁在地上，然后念念有词地将一瓶水倒在女儿头上。小女孩虽然已经被吓哭了，但是一点也不敢反抗。护士们闻声而来，二话不说带走了小女孩。男人跪在一堆空水瓶前，疯子一样不断祈祷。小美头皮发麻，看着这一幕，十分笃定这个男人一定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。原来男人是住在小美楼上的大叔，他每天晚上都会制造噪音，让熬夜创作的小美十分烦躁。忍无可忍的小美决定跟踪大叔，看看他到底在做什么。这天，她偷偷潜进大叔车里，发现了一本奇怪的经书，还有一把染血的匕首。恰巧此时大叔回到了车上，小美只能藏在车座下面，思考着怎么安全逃出去。然而这时她的手机响了起来，大叔听到铃声，发现了她的存在，立马将车停了下来。小美心虚的下了车，被大叔一拳打倒在地。幸好此时有警察路过，这才没让大叔对她造成更多伤害。奇怪的是，大叔并没有为难小美，甚至还亲切地问她住在哪里。몇 호사세요?